嘿，大家伙早喽！12月1号星期天，看看啊，清晨6点02，2023年的最后一天了，也是我这个月的最后一个训练日。今天画面有什么不一样吗？哈哈哈！今天的这个视角的画面，都来自于昨天上午一时兴起去买的 Osmo Pocket 3。今天就用上了。今天早上起来吓坏我了，昨天晚上下雨了，到早晨5点还在下。我出门的时候才停，我还心说，哎呦，又买了个新相机还用不了，还挺沮丧。但是雨停了，我就拿出来了，还是得适应啊，因为它这有云台。不过好消息是我能在屏幕里看见我自己，我还能调。今天轻松跑。截止到今天我出发前，这个月跑了614.6公里，也可能是614.4公里，我记不清了。所以今天跑15点多公里，凑足630，顺利完成这个月。目前我从监视器中看，这个画面是在这个暗光下是非常不错的，因为最近都是在这条路上开相机。比 Go 3或者 Go 2，因为最近我一直都拿2个相机出来，我手里握着那个带充电盒的 Go 2，比那个沉一些，但是因为它是一个柱状的，所以握持还行。我没有带额外的电池扩展，就是机器本体。今天咱们回评论，顺便呢跟大家总结总结这个月。另外呢，我也想跟大家聊聊我的一些想法。明天的视频是正式的黑影 TV 2023年终总结，那今天就是非正式年终总结，行吧？我这个视角还可以，但是我一只胳膊举不动了，换一下啊。不光这个举不动，拿那个Go的时候，长时间一只胳膊这样举着也举不动，因为为了想好看，我就举得高一点，因为从底下往上拍给人那个俯视的感觉，我觉得不好。但是有时候你们看迫不得已的时候没办法，胳膊没劲儿。昨天视频感慨了一下，人可能到年底了，我也看好几位小伙伴，一会儿咱们再聊。到年底压力大或者精神状态不好，都理解。但是呢，不管怎么说，我还是昨天我那个原则，就是大家看明天我的总结数据就能看到，我觉得每一个训练日日更视频，其实我这一年应该没断过，几乎没断过。除了外出比赛的时候，我应该算是相对认真一些的。至于其他的呢，那就是每个人都有每个人自己的想法。但是就像买这个相机，也是为了能创造更好的东西。我也是很努力想把视频越做越好，不管是哪种类型的，我都在摸索，都在尝试。包括我总说我想把每一期做成更多的一些类似谈话的或者记录的节目，但是我又发现如果真这么做呢，可能就说的都是没用的，大家可能也不爱听。像我跟家属也投入不少，像昨天直播我说了那么多话，每次家属那字幕得校对好几天，是自动识别的，但是有好多错的，因为毕竟直播的识别准确度更难，因为说的话不成系统，有的时候，对吧？所以还是感谢屏幕前的各位，不管您以什么形式，哪怕您就是打开了一次我的视频，都是对我这个小频道的一个贡献，感谢您，感谢您。这一年不容易，回想起来，昨天看了数据以后，真的不容易。
也各位也看了这么多视频，也不容易。行吧，那一会儿咱们回评论啊。看见了小伙伴们，追上去跟大家问个新年好。Happy New Year! When we go to Tokyo? Tokyo, tomorrow. Okay. Mother, Happy New Year! See you next year. 刚才后藤先生和我说，明天的日出是7点，他们要一起看2024年的日出。但是我的新干线是8点，所以只能遗憾了。明天自己再去车站的路上看吧。今天日出要7点06，估计赶不上完全日出了。我们就这么聊。这就是刚才我第一次开进那条路，现在是头顶的 Insta360 Go 3。但是不得不说，这个拇指相机目前在拍这种第一视角又不太影响我训练的状态下，依旧是一个怎么说呢？可能都没有不算之一的选择，是一个唯一的选择。期待更多的这种相机越来越小。其实它只要把电池仓做好，就像我冬天在北京的时候，我带着电池仓出来。就很方便。3代的这个电池仓，我觉得和2代比，就对我的需求来说是减分的，因为不好携带。但是对大多数拍摄人来说是加分的。所以每个事情、每个人做的每一件事儿，在不同的人眼中都是不一样的。然后我们开始回评论，他又写了一个小纸条，看没？他贴在胳膊上。每次回评论都是这样的，从第一次回评论到现在就是这样的。今天有点黑，我可能读的稍微有点慢。今年跑了1500公里，都是晚上6点到9点跑，过了晚上5点不吃饭了。试过晨跑，但是状态很差。不过明年有半马的比赛了，在春天的时候，比赛都是早晨，怎么办？这个问题我也聊过几次。晨跑、夜跑本身没有对错，也没有绝对的好坏。但是呢，如果说是为了适应比赛的作息，那在这一点上，晨跑是有优势的。但是也不是每个人都适合，因为有的人没有时间，有的人可能有各种特殊的情况，对吧？您如果有时间，只是说想改一下习惯，那我支持您，因为晨跑能看到好多不一样的风景。您可以几天晨跑，几天夜跑，这样您把所有的美丽的城市风景都看在眼里。像不像我只能看早晨的。这个事情我可以直接的跟您说，如果不改变，没有办法，您比赛一天依旧会不适应。我给您的建议就是试一试，就是你改变习惯，晨跑没有劲儿是在意料之中的，您应该也能想到，它肯定是在意料之中的，因为您没晨跑过嘛，再加上早上起来身体本来就不如白天有状态。早上起来别说不习惯的小伙伴，像我天天跑，我的晨跑状态也要比白天差很多的，所以我才说比赛那天要早起，就把您的早晨7点半变成平常的9点半甚至10点半，那感觉就不一样了。早起早吃早饭。如果您实在不能晨跑，那比赛之前那几天调生物钟，早点起，或者哪怕少睡点觉。我个人认为，牺牲1-2个小时的睡眠，调一下生物钟，故意的早起，对比赛也是有帮助的。其实马拉松比赛那一下不在乎前1-2天的睡眠多少和质量的，除非你熬夜，那不能算。给您加油！
参加全马赛前建议每周跑30公里吗？不建议啊。全马赛前1个月，或者再短一点，3周，就不建议再跑长距离了，控制在25公里以内。但是赛前这4个月的准备期，还是30公里可以多跑一跑。不过呢，我建议跑一些有质量的。就是你看我现在这个速度、这个强度，我跑30公里对我来说没有什么意义，除了让我更烦以外，就是每一次有目的，要不您就渐加速，要么呢就跑一个差不多的配速，或者呢最后像我前天那个似的，最后20公里或者10公里跑比赛配速，就至少跑完了以后不能光累心，或者不能光消耗能量，得让肌肉关节得到锻炼。个人建议，这边有风，可能声音不太好，大家见谅。保持体重好难呀，有的时候就是特饿，越饿越吃，越吃越饿。是的，每个人都有这么一个周期节律。我发现人就生物真的是挺奇妙的，我们可能都没有探知它的哪怕1%。虽然现在人们觉得自己知道的挺多了，我有时候也这样，真的就很难控制的。现在我的理解是，不能完全顺其自然，但是也不能完全的严格，完全严格谁也做不到。偶尔游走在行与不行的边缘，是不是？我理解您。周末跑长距离，25公里到28公里，但是呢，心理调节特别差，自己跑，老觉得耐不住寂寞，越跑越快，可能一上来就跑得特别快。我也这样的。我从今年才开始能做到压住速度，像现在这种速度放在去年我是不敢想象的，根本做不到。就我多累都能跑得特快，但是跑完以后状态特差。所以这就是积累，跑得多了就好了。你们看施川先生带我们跑配速的时候就很稳，但是呢，我也试着带过一次。有一次是后藤先生和前井医生2位，我们3个人跑，就我丢皮肤衣那次是我带速度，带4分40的配速，我总在上下5到10秒飘忽，因为还是经验不够。这都是正常的状态，而且就算您现在这个情况，您找一个团队跟着他们的配速练，您心里也会觉得别扭。这都是我一些经历。大一也是控制不住速度，这也很正常。您也说了，您刚跑没几年，年轻更是了。我的建议给小伙伴们就是，至于心率啊、配速啊、跑姿啊，这些都尽量的就顺其自然，您就做到每次训练都无愧于心，都觉得自己付出努力了，就特别好。就像我每天发视频，质量也参差不齐，有的时候呢有状态拍得好，有的时候就胡说八道。但是呢，我可以负责任的跟大家说，每一次我都是很用心在拍摄和剪辑和制作。我觉得做到这一点就行了。别人，你不可能所有的事情都让自己满意，更不可能所有的事情都让别人满意，对不对？这世界上最难的事儿就是满足别人和满足自己。不过多说2句，年末感慨一下，我还是幸运的，不管是咱们这个频道，还是我这么多年的工作，我总说我其实是个有长性的人。辛苦有的时候辛苦，有的时候也烦。你看团队不大，但是呢，你不可能永远一帆风顺，互相之间呢，偶尔也会因为一些小问题有摩擦。然后怎么说，我也能理解，比方说您受伤了，或者这段时间状态不好，会把这个东西放大到
就觉得不行了，天塌下来了那个感觉。我也是这样的，我是个很容易焦虑的人，而且很在意别人的看法，所以我才很努力的做好每件事儿。但是其实您相信我，我的经验是，这是一个带引号的恶性循环，因为你越努力做，在面对一些你觉得不好的声音的时候，对你的反应会越大。但是改不了，我也改不了，只能安慰自己，把每一次的训练，把每一天的影片都努力呈现给大家，把训练都努力呈现给自己，看看今生有没有实现，有没有可能实现目前我工作之外的2个小目标，或者说3个小目标。第一个小目标是马拉松240，第2个是半程马拉松116，第3个小目标就是在这些有奖牌的平台能拿个奖牌。所以我们一起努力吧。要来大阪玩了，住在天王寺附近，推荐跑步路线。还有注意的，就是大阪这边，你是这种大路，你是不能跑柏油路的，因为它没有非机动车道。有的小路那种就是建筑群里头的，如果您特早，问题不大。大多数跑人行道，但是这都是专路。然后您住的那个地方呢，其实有2个选择，一个选择就是来大阪城，您从您那儿到大阪城大概是5公里，顺着那条街跑。还有一个选择呢，就是向南去长居公园，这2个都可以。但是呢，来大阪城的路是上坡，不过路况会好一些。长居公园那边呢，就会相对的偏僻一些。但是如果大阪城和长居公园2个地方单独看跑步的话，长居公园更合适。它那一圈3公里多，而且是绕圈的。大阪城这边呢，就您只能180度的折返。这边昨天下完雨又升温了，就那次我说那奇怪现象，有小伙伴给我讲了。空气质量不好，跑不跑步，这我还是我的观点，看您想要什么。我其实从刚开始跑步到现在，因为空气质量不好的次数非常少，也就一开始那时候，因为我跑得早嘛，那时候可比现在差远了。这几年确实，就我其他地我不知道，北京确实是有很大的进步，跟以前比。一开始我是就觉得不跑不行，我就想赶紧练好，所以呢也顶着空气质量不好的时候跑。现在更是了，现在我想要这成绩，而且随着年龄的增长，我越来越觉得这个事儿都是注定的，不差这一点儿，这都是命。当然看您自己选择，没有对错。1月3号跑黄居，对，1月3号跑黄居，但是那天呢是我们合练的日子，我会跑合练的课表，除非他们合练的课表是冲坡，那我就爱莫能助了。而且应该比较早，差不多就这个时间吧，因为还要回去发影片。你看我跑完以后回去剪辑、生成、上传，等待审核，之后还得出来看终点冲刺呢，所以时间很紧张的。我应该挺早的，差不多这个时间。我跟大家约定，我出门前我发一个动态吧，我穿什么我拍一下。黄居反正只能绕着同一个方向那么跑5公里一圈，期待和您偶遇。也有小伙伴说在池袋住，黄居太远了，我理解。我其实1次池袋都没去过，我去过8次东京，不，加上最近这2次10次东京，我也没去过池袋，我也嫌远，我特别理解您。别来，我这次本来还想去那个体育场呢，东京那个，看看有没有时间吧，应该是努力会去。不是正好买了这个嘛，让家属给拍我。下一个
晨跑后怎么处理一天的生活工作，因为晨跑之后觉得就消耗比较大，是这样的。我一开始也这样，我又该说废话了。这个事儿就是您得适应，调整强度，还有调整早餐。为什么我建议空腹晨跑，或者说特冷的时候，冬天稍微吃一点儿，出来跑，回来再正式吃早饭，就是这样。你吃完饭你就修复了、吸收了，那个能量在你身体里散开了。之后还有一个小妙招，就是你别想它。我现在就不想它，因为我晨跑太早了。我跑完以后吃完饭一看7点多，我以为我刚起呢，就骗自己，你知道吗？然后有时候到中午猛地一想，哎呦，我今天跑了10多公里呢，就这么一种感觉。不知道我说的能不能表达我清楚我的意思。下一个，按说这个光线不应该这个画质不要压缩6000的码率，这个懂的小伙伴明白，哔哩哔哩的2压就是它所谓的你传完视频它要再次压缩，对 1080P 的视频是6000的码率。我现在不用 Final Cut 了，我现在用达芬奇。我以前用 Final Cut 的时候，最早从今年前半年还都不是压6000，就是让它压得高一点，让 B 站2压。但是出过几次就卡转码，因为我在后台只能看到审核中，我是看不到它是转码成功了还是卡住了的，就找客服。我为什么说我没有别的意思？我再感慨一下，其实我跟家属做这个频道，我们各自都有各自的工作，挺忙的。做这频道真的特用心。有一次周末我们去京都玩，去那个福建道和大社去爬山，早上发完视频就出门了，坐车到京都都1个多小时了，还是审核中。哇，就简直人要爆炸了。也没玩，在山脚下找了一个特贵的咖啡厅，因为就那块网好，就处理，不停的重新生成，联系 B 站的客服。我记得那天生成视频我生成了6次，删了传，传了6次，到最后一次客服跟我说开始转码了，等了半个小时发布了。我真的希望哔哩哔哩能越来越好，但是确实这1、2年大家面临了一些困境，我能理解，包括对 UP 主们的收益，大家有时候也听一些 UP 主分享，是吧？我可以跟大家讲，如果去年我是现在的有这么多各位观众们的关注的话，我应该是现在将近1倍的那种播放收益，虽然也没多少，但是并不是所有的 UP 主都能像我一样有一个我能负担得起各种生活的工作，有的人是全职 UP 主，所以对他们来说真的是大家一起加油吧。另外一位小伙伴，我不知道您是工作还是留学，也是今年来日本，说来了以后停了几个月，现在恢复跑步，觉得退步了特别多，能理解，停几个月确实，那几乎就等于重来了。但是呢，您的优势是您有了带引号的童子功，您重来会很快的，1、2个月。其实不管是工作生活，旅居海外是有难度的，真的是蛮有挑战的。我们一起努力吧，一起努力，不管您在哪儿。就像在国内那些年，我看我们公司各地来到北京，因为大家都是五湖四海来的，年轻人刚刚22、23岁，真的挺不容易的，给您加油。应该快没了。最后一位，这位叫济南菜鸟，我要读出您的名字，说年前被辞退了，不好找工作，然后很纠结很迷茫。我首先安慰安慰您，祝您能好运。其次呢，就是生命中没有什么事儿真的是100%那么重要的，包括自己，别想太多。人的一生就是一个阶段接着一个阶段，现在年前找不着，您就给自己放个假。您相信我，就是很少会有人就真的因为几个月不工作就完全不行了的，不会的。再启动会是一个更好的您。我帮不上您实质的东西，我只能这么安慰安慰您，或者跟您分享
经验，有的时候舍得，舍了才能得。不如抓住时间多思考。我们总是每天忙忙碌碌，一件事接着一件事，停下来的时候发现时间一闪就过去了几年。而这几年我们得到了什么呢？好像从来没有认真的思考和自己努力的用心的交流。不妨趁这种空隙，这叫什么？这叫 gap year， 对吧？当然不是说要1个year啊，没有说这个的意思。还有2个月就春节了，踏踏实实的，对吧？有可能就是在不知不觉的时候，或者您不想强求的时候，好运就来了。祝您一切都好，好吗？那好吧，我今天准备的评论都回完了，我也要往家跑，我们一会儿再见，加油干，加油干！12月31号星期日清晨7点07 ，2023年的最后一天，2023年最后一次训练结束，跑了15.6公里，平均配速5分18，就是很轻松的跑，跟大家聊聊天。新的相机，然后我已经把这小纸条撕下来了。有小伙伴问这是什么？这就是普通那种绩效贴，贴在胳膊上，如果冬天特冷的时候贴在衣服上就行了，然后上面写上字儿，能看清的。这个月总结一下啊，大家可以看屏幕我贴出来。这个月跑了应该是630公里，这个月31天，平均每天20公里以上，还可以哈。这是我人生的第一次，就是跑到600公里1个月以上，也是我的目前的月跑量第1名，还行。累还是挺累的，尤其是前半个月心里没底，不知道能跑多少。我刚开始的时候没有想到能跑600公里，所以前半个月练得挺辛苦，直到最后这5天，因为到年底了，我也忙起来了，稍微跑得少了一些。不过前天依旧是一个30公里，对吧？前天的30公里强度太大了，跑完今天右脚的关节还疼呢。但是这2天好消息是，我都穿了阿尔法 Fly， 都是15公里以上，几乎不磨脚了。跑到现在有一点点感觉，我怎么操作的呢？我把那鞋垫给撕下来了，撕来以后了呢，当时我还记得跟大家分享那个特步 10X 3.0 Pro， 我拿到手，我说它附带了一副鞋垫，我把那副鞋垫给塞进去了。一开始也不行，踩2天发现足弓那好像塌下去了不少。但大家如果有这个困扰的可以试试，毕竟这么贵的一双鞋，你不能搁在那儿不穿呀。也有小伙伴说，那天我说田中先生穿了双阿尔法 Fly 2训练，小伙伴说这鞋寿命也就400来公里，训练太浪费了。这还是我昨天那句话，那有钱难买我高兴，是不是？他喜欢呢，你也不知道人家是什么条件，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意思。我觉得就是好东西就穿。还有就像昨天小伙伴聊碳板，我对碳板没有任何反对意见。我觉得碳板就像从原来的布鞋纳的那种鞋底的鞋，到后来有旅游鞋，到后来有了各种发泡技术的中底的鞋，到后来有了碳板鞋，它不是个怎么说呢？它早晚会成为一个标准化的东西。我个人认为，不成熟的小建议，行吧？今天跟大家继往开来一下，是不是？感谢2023，一路有各位。行，多的这种感慨的话就不说了，大家都懂的。我视频依旧会很努力的去制作，很努力的和大家在视频中呈现一个越来越好的黑影 TV 吧。也希望能通过我们这个系列的小视频，能够让更多的人，不一定都是运动，都是跑步，而是在生活中找到更多的勇气，找到更多的动力，努力的生活，好吗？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2023过去了，2024一切都好，那我们一起加油干，明儿见。